3人穿上隔离衣，左右两旁都是警察，中间这位男子被铐上手铐，因为他快筛阳性。不过他前一晚被逮捕时，故意没把口罩戴好。当时员警正在巡逻，发现这辆白色轿车，用小电脑一查，车主是女生，还是一位通缉犯。上前拦查时，拉下车窗的却是一位男子。男子讲话支支吾吾，似乎有点紧张。事发就在台南永康区20号凌晨，两位员警拦查到开车违规的20岁吕姓男子，但他却故意不戴口罩，盘问过程中一直假装咳嗽。员警要求他把口罩戴好，结果他在翻找包包时，正好掉落一包毒品咖啡包，当场被抓到。因毒贩显有疑似确诊症状，本所员警提高警觉，案经带返侵入处所后，经吕贤同意实施快筛，结果呈阳性反应。快筛后，男子竟然是阳性反应，连他自己都吓了一跳，只好坐在户外的机动派出所侦办。照片乍看之下，还以为是筛检站现场。员警和嫌犯都全副武装，穿上防护衣，原本要装可躲罪，揪出确诊，又找出大量毒品。事后也会和地检署用视讯侦办。TVBS 新闻顾守昌、宋家娟台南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